好，现在要进入这个棒球的网子里头咯。哎呦啊！哇！干，炸鸡了，惨了！赶快要去救援，他妈的！赶快！被那个人捡走就惨了啊！这里过不去，惨了！被那个人捡走了。影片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 K 小超人仓鼠7号丢炸弹。今天要来玩精准降落，还有自动返航。我们要飞到的奇怪的地方呢，然后把鸡腿摇杆关掉，关到 H 的地方，进入驾驶舱。DJI Neo 2录影开始，走。我们要飞到奇怪的地方嘞，然后把鸡腿摇杆关掉，看看有什么样比较奇怪的地方，要给 DJI Neo 2一个考验啊！哎呦，这个地方好像会断线诶。我给它拉高高度。我这边直走就可以看到我的位置哈。我们第一个看到了吧哈？我在这个地方。然后现在第一个考验呢，就是从这里。我从这里呢，把鸡腿摇杆关机。好，看它能不能够成功自己飞回来哦。鸡腿摇杆关机。好，现在已经断讯了。它要自己长眼睛，自己深度运算。飞回来我现在的位置。啊，现在景色还蛮漂亮的。它是高度28公尺，现在应该是在我的正上方哦。现在要下来咯，看起来是有正确，还是有歪掉一点点。差了大概1公尺左右。好。OK， 现在给他第2次考验哦。我们再来找一个其他奇怪的地方起飞。OK， 我现在想到了哈，我飞进去这个棒球里面啊，然后呢，把鸡腿摇杆关掉。好，现在要进入这个棒球的网子里头咯。哎呦啊！哇！干，炸鸡了，惨了！赶快要去救援，他妈的！惨了！炸到那个棒球里头，而且那个时候，旁边有一个人。赶快去抢救我的飞机啊！靠北啊！快点！哎呀，风太大了哈，把那个飞机快点！哇，刚才还蛮远的，赶快！被那个人捡走就惨了。不晓得那个人是好蛋还是坏蛋。哇嘎！
这里还有楼梯，他妈的！快一点啊！有可能会被别人捡走。啊，这里过不去。哦，可以。不晓得有没有被那个人捡走。惨了，被那个人捡走了，赶快哔哔叫。奇怪，到底是掉到哪里去？哎，怎么会跑到这里来？哦，刚才一定是被那个人拿到，然后丢到这里。嗨。Are those your RV goggles? Yeah. Oh. Those are remote control. I want to look. What? Are you gonna drive it? No, it crashed. It crashed? Yeah. But Dad, I want to see. How did it crash? The wind. The wind. The wind. 啊，刚才那个人应该是一个好人啦，可能把他飞机捡起来，他放到那里，想说让我再起飞。啊，干，今天风太大，不能飞，计划放弃。Your name? Perfect. Enjoy. Have a nice day. .小频道需要大家的赞助哦，感恩。